这个今天给大家讲这个中原君，是娱乐片与正剧间的游刃有余。这是我的一个介绍，任职诗人、作家、日本文化学者，还有这个诸多文章发表在各类报刊杂志吧。诗集有《谷雨欣》和《完全治愈系》，还有这个叫《日本东瀛文人》的，大家可以关注我的公众号"任性知识"。今天这个讲座大约可能就是三部分，第一部分就是先讲那个导演的简介，然后讲他的一些代表性作品，还有就是这个今天咱们看的12个温柔日本人的各种版本的比较和的这个电影内涵。这是一个中原君的整个简介，原名中原俊弘，50年代出生，等于是鹿儿岛。76年是毕业于东京大学文学院宗教学科，毕业后进入日和公司。他曾经为这个石川宫、大林宣元、什么甘爱吉太郎，这甘爱吉太郎咱们原来讲过。80年代与柳田光男、森田芳光、大森一树被视为新锐电影的代表人物。柳田光男和森田芳光咱们前几期也讲过，他是以这个粉红电影起家，幸运的成为电影片制度最后一代人。粉红电影就是以这种床戏为噱头，吸引票房为目的，但是导演也可以按照他的这个创作自由和意图去拍摄。很多导演通过这种电影吧，积累经验，然后实现了自己多元化的艺术追求。朱元俊也是这方面做到很大的尝试吧，就是比如抨击谴责社会问题，什么玩转实验先锋啊之类的。他在这种软性色情片啊，什么青春片啊，和这种儿童片啊、玄幻片都有施展自己的才华。这个是他的一些片子吧。82年拍摄了第一部影片《愿意受到侵害》，还拍摄了带有虐恋色彩的这种电影系列《奴隶合同》，和在化妆中将这个费里尼的大陆演绎成脱衣舞女和残障少年的故事。真正让他获得生意的就是《樱之园》，就是这个吉田秋生漫画的，影片得到了充分的发挥。这种《樱之园》就是一个群像剧，大家也可以留意一下，充分利用限定的时间和空间，将故事最大限度的展开，获得了第14届日本学院奖最佳电影提名，电影寻报的最佳电影竞赛中击败了小田正浩的《少年时代》、小栗康平的《死之集》和黑泽明的《梦》，荣膺榜首，成为日本青春片经典。这个小田正浩的《少年时代》大家可以看，也是非常好的一个具有时代性历史感的片子。接着就是与这个三谷幸喜合作拍摄十二个温柔善良的日本人，是有丰川夜司是吧，这个此片获得92年文化厅优秀樱花作品奖。这个右边就是这个导演中原君，这个粉红电影是吧，粉红电影这个题材好像咱们大陆也出过这类的书。它是这种软性色情片，但是它又不是那种片子是吧，它是有情节的。这个1957年是吧，源于一部脱衣舞纪录片的类型。第一部是1961年小铃木监督的《肉体的市场》，64年是捂着铁二的《白日梦》。这部电影是改编自谷崎润一郎的小说。还有这个电影，它这种电影产生的原因是经济转型后低迷的本国电影工业，它以这种噱头来招引成人观众，制作周期非常短，一周至两周吧，制作成本也比较低廉，小公司也纷纷介入。粉红电影在这种市场层面上成为了刺激这个萧条市场的一个春药吧。70年代然后在日和公司实验流水线的生产，吞卷了整个电影工业内部，成为了主流。其中有这个四山修斯、若松孝二、神奈辰乙大岛主，他们被译为这个四大情色大师，还有小昭胜是吧，濑濑敬酒、广木龙一，很多像咱们原来讲的甘爱吉太郎，还有吃这个森田芳光、周防正行、黑泽清，这个还有咱们这次讲的朱元君，他们都是以拍这种片子
入行的，就是电影原来当时的电影这个状态不景气嘛，所以说靠这种片子来投入电影这个事业，也是一个自己身体力行的实践。然后呢，就是衍生成这种硬性，后来衍生成这种硬性的这个色情片了，就是 AV 了。后来就是这种与 B 级片相似的这种，类似于，还有就是说八十年代以后的风靡，就是说真正的这种色情片，这个粉红电影就渐渐的，就是说到90年代以后吧，渐渐的就是说越来越少了，可能是越来越示威了，这是它一个发展状况。这个是《损之破片》05年的。这个朱元俊我最早看的是就是他这个贝壳，还有这个艺术家心灵救赎的裸身之爱，和这个梅之破片。裸身之爱讲勒波画家水木让司让这个画廊女经理菊津日子的他的爱情故事吧。这个画家离家出走流浪度日，画家女经理偶然看到他的画作，知道他的处境，对其资助，并愿意做他的这个人体模特。这个画家从菊津日子身上触发灵感，创造出佳作。这个损之破片是由第一，就是说等于是樱之园还有第一部是吧，1990年那部是吧，出道的宫泽美宝这个再次携手，等于是龟泽美宝饰演了女漫画家和他身边好友兼经纪人前景之子，就等于是一直姑息他的任性和自私，希望他再次振奋画出新作。这个12年前等于是这个毛天草莓以这个应该是也是樱桃路成名，随着心爱的前辈南濑的突然辞世开始自暴自弃，这是说他一个缘由，终日沉醉沉沦，甚至将内心的痛苦发泄在周围的身上，他做出了很多奇形怪状的那个举动吧，还在病房中辱骂母亲，看到这个男友和这个之子的亲密决然的断交，随着生活的残酷将他拉入了现实。在南濑前辈13年纪，毛天草莓与好友冰释前嫌，在这时他已经接受前辈的死，这与南濑前辈的深前恋人，这是等于是木村佳乃演的，倾心交谈。那女人虽然也缅怀过去，但是她已早已接受了现实，此时已是两个孩子的母亲了。这个当然讲的是这个生活中的变化和生活中的这个挫折和这个现实生活中的还原，和也是一种具有治愈特征的一个片子吧。这个裸身之爱，他经常拍着这种这个禁忌的片子，也是画家放荡不羁的生活轨迹，对人生无所谓的态度，不容于社会被时代抛弃，遇到了甘心为自己献身的艺术知己，在创作和内心中欲求合一，超脱了庸俗的情色片窠臼，这是这片的一个特点，还将观众引到艺术创作的本体来，对艺术的执迷与相应的社会环境之间的壕沟总是处于无法弥合的状态。这刚才说的这个损之破片，就是将女漫画的挫折设立在精神的空巢中，南濑前辈是他创作的支柱，等于是他暗恋的一个男性吧，他的逝去对他打击很大嘛，他属于少女漫画家嘛。这个成名作也是以这个南濑为素材画出来的，爱人逝去难以放开，逝去缺失被自己的一个冲击吧，生活也不会因人的痛苦而停滞，就是说你受到了挫折了也不因为自己的自弃而改观，对于身心的救赎逃避解决不了任何问题，这是对这个两个片子一个阐释。死亡插座，这也是伤害救赎，这个影片也陷入了这个弗洛伊德式的精神分析，这个自闭的哥哥饿死在自己的屋子里，尸体躺在殡仪馆的冷冻箱里，蛆虫在腐烂中滋生。这个他这妹妹也叫有纪，变态的说蛆正在延续哥哥的生命，靠残血雄壮的生长，
这个有记试图了解死亡的原因，同样也在解除自己的疑惑。所有的问题都有一个原点，与家庭背景相关。哥哥的暴力倾向是上一代的延伸，帮助除虫的工友给了他一个纪念物，一个插座，一个记录的标志，也就是身体和外界的关联。这个片子反正大家可以找一下，也有很大的这个性的隐喻，我就不给大家详细介绍了。这个等于是我对这个片子一个解读，大家可以找找这个片子，然后可以这个领会一下吧，就是属于可以看的片子，就是也是展现了人与人性，以及这个人与人，就是男性与女性交往中的这种比较异性状态的一种救赎吧。这个介绍是裸身之爱和死亡插座的电影配乐者，叫大有良英。大有良英也在来过中国，热衷实验音乐。他的创作跨越了噪音、即兴音乐、电影配乐、爵士乐和装置艺术。国内的音乐，很多音乐爱好者也对他有所了解，就是等于是开启了中国了解先锋音乐大门的导师。我一朋友叫严俊，曾经老跟他混一块儿。他是一个出色的电影音乐家，像盐田明园的这个金丝雀，上次咱们讲的那个香蜜十二导演的春季来的人风花，还有咱们国内影迷比较熟悉的女人四十，许鞍华导演的，还有田壮壮的蓝风筝的电影配乐都出自他的，都是他创作出来的。这个刚才说的是那个贝壳，这个也是一个比较不错的青春片吧，也是讲，应该是日本百年计划史上应该在青春片上可以落一笔吧。这个谁，中原俊还这个拍过《富江最终章》《幽灵谎言》之类的，这些片子本质上并不是太出色，所以说我就不怎么介绍了。但是这个片子稍微我得给大家介绍一下，就是这个讲的是一个其实也比较不是太特别新的一个故事吧。这个浦山是左耳失聪，这是讲的少年时代的一个经历。在击剑馆没有听清少女早赖的话，就是说明天三十我在马元河等你，还没听清楚。早赖等于是这个少女在桥上等了很长时间，所期待的人最终没有来，留下了只是失望。转瞬就是30年以后了，在一次旧友的学生聚会，这个一开始就是为不幸丧生的春天同学默哀一分钟，分差注意少一人，就是其中在聚会中已经有一个同学逝世了。也许这瞬间的遗憾就让人产生了这种韶华易逝的感慨，昔日白衣翩跹的少女如今变成了面老珠黄体态臃肿的中年妇女，时间如此残酷，美好的青春这旁被刻下了一大道划痕。这个就等于是有种青春追杀的痛苦吧。这个早赖之子再次碰见心仪多年的浦山，是有缘无分还是命中注定？这个此时的早赖已经得知误会令恋人错失了当年表白的约会。30年后的今天，少女早赖已经她的生活状态已经变成了和丈夫离婚，经营一间名叫高桥尔的，就是贝壳的这个酒吧。等于是浦山亦拥有令人羡慕的美满家庭。所谓这个世事往往尽如人意，两人在酒吧数次见面，浦山渐渐的记起了过去，实际上他一怀旧来找自己初恋情了。等于是小学时自从浦山救起早赖给他拾起的帽子，这个早赖就对他暗发情愫。这旅游中两人回忆起中学时的马拉松的比赛，浦山摔倒后胳膊流血，遇见体弱的早赖，两人相互鼓励跑到了终点。此时似乎遗憾可以挽回，可当早赖和浦山正准备无视世俗的目光勇敢亲爱时，这个浦山被调往东京，服下了令人唏嘘的结局。就是两人在年轻的时候并没有产生过恋爱，
但是30年以后，是吧，就是同学聚会，这个等于是再次前缘，他们不是有一个交集吗？可是这个结尾后是再一次同学聚会，同学们起身为这个早赖默哀，这个早赖已经突然去世。原来是就在两人最后见面的那个冬天，早赖被一辆卡车撞倒不治而亡。此前卜山曾去墓前悼念，遇到早赖的女儿，他告诉这个卜山说，母亲临终时喃喃地念着他的名字，就是这个卜山的名字，而墓前挂着那枚背翘，就是卜山在中学时送他的礼物。在聚会上，卜山无法控制自己，泪流满面，这也一种回环的一个青春片吧。这部片子就是朱元监制的一个作品，应该在 7.6 7分左右的样子。但是他这主演就是小林薰，小林薰大家应该有点了解，他就是演那个深夜食堂的。这个另外的那个风吹唇，这个大家应该也有所了解。约会恋爱到底是为什么呢？他等于是那高级游民的妈妈，当然这是他们90年代的作品了，一晃十几年了，就等于是通过这部片子让人重温少年时代的初恋，献给那些错失初恋的人。片名本来就是一个法语单词，这个来自让考克多的诗句，我的耳朵宛如贝壳，时刻思念着大海的涛声。这个揭示着，当你保留所有的感情时，你也必定会有所失。这个故事比较感人，尽管两人深爱对方，但这个高中时的初恋，就中学时的初恋往往无疾而终，多年以后他们再相逢，暗流涌动，但是生活改变了彼此，等于是小林薰扮演的这个角色已成为别人的丈夫，而他呢就等于是风吹唇扮演的这个角色也成为离异的妇人。观众会为此片有所感动，也看到自己的青春岁月，牵连出久久萦绕脑际的青涩回忆。这个片子大家可以留意一下。这个樱之园，刚才说这樱之园不是有两版吗？90年就有这个版，获得了良好的口碑。这个08年又有了一版，但是这版呢不是老版翻拍，这个剧情截然不同。这90版是讲的是话剧开演前的两个小时内的故事，揭示了四位这个少女的内心世界。这个08版是以励志为主题，等于是女孩们打破学校的禁忌，崇拜话剧为主线，将这个学校戏剧部因为丑闻搁浅已久的樱之园，这个樱之园樱桃园是这个齐由夫著名的一个剧，和90版的群像剧不同的是，本片围绕的一个充满个性的女主人公少女结成桃，就是福田雅纪演这个角色展开。90版和08版主要取景都是樱花烂漫的校园，两部片的对照欣赏可以看出18年校园文化和青春期少女生活的变化。这个也是一个青春群像剧，大家可以这两个版都可以留意一下吧，展现校园生活的吧。这个落雨，因为下一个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片的落雨娘，所以给这个关于落雨这个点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是他的介绍，兴于江户时代的传统艺能，成型于战国末期，幕末到明治时期成熟。就是说这个落雨指抖包袱，落雨最精彩的之处是段子最后的落。这个清朝文人黄宗宪，日本国志就曾经介绍过，介绍当时的一个情态。落雨与中国渊源也比较深，日本著名的落雨家三遥庭元乐在读论语之论语中也阐释，就是中国早在汉代就有类似现代的单口相声表演艺术，江户时代的段子大多来自于一本从中国传入的名儒校府
的笑话集，就是冯梦龙编的这个校服。后来又陆续受到宫廷野史和聊斋志异等文学作品影响，落语艺术不断繁荣，落语的表演形式和内容大致类似于中国的单口相声。中国相声特质以打混为皮，以讽刺为骨，落语可能更像是跺脚戏或者是单人小品，这个更注重用滑稽的表情和夸张的动作来表现生活。落语表演的内容多为家长里短的市井笑话，常常涉及日本的风情民俗。落语发展到今日可分为比如滑稽说、人情说、戏剧说、怪谈说，这是他一个介绍吧。他这个跟咱中国的这个单口相声还是不一样，咱单口相声还是一个语言的艺术，虽然表演，但是不让他这个非常的注重于表演。这还有漫才，原来蒋北有的时候讲过，也是这种喜剧形式吧。这个落语娘08年的一个片子，改编自永田俊也，这也是一个别出心裁的喜剧。这个叙事技巧张弛有度，表现了落语这门艺术的魅力，成功的塑造出在逆境中完全向上的女性形象。因为她是一个女孩学习这个落语，因为日本落语是通过师傅带徒弟的方式下口口相传，传统艺能界向来是男性的天下，极为重视自身和传承，女艺人既然没有立足之地，落语界自然也不例外。咱们中国学相声学曲艺也好多都是师傅带的。这个落语娘就是刻画了这个女落语师这个向须美，等于是右边这个角色叫米姆拉，奋斗于这个男性世界中的故事。导演将落语的娱乐性和励志性的成长故事与恐怖式的悬疑结合起来，经典落语段的穿插之间让人开怀大笑。这个二宫和也还拍过一个关于相声漫才的一个片子，是红坑鱼是什么呢，就是个北野武演的，也可以看看这种带有喜剧色彩的片子吧，大家可以这个消遣一下。这个片子的悬疑点是吧，就是以围绕着落语段子匪善长屋展开，这讲述了有一个青年为了爱情纵火烧长屋，为结果错将心上人烧死这个诡异故事。之后陆续产生了匪夷所思的事件，首先作者芝川春太郎就是写这个段子的人吧，写完这个以后神秘死亡，而后演过这个段子的落语师也相继猝死，于是这出落语成了没人敢演的禁忌。这个现今电视台的女制作人为了创造收视率找上了香须美的落语师傅，就是正处于经济窘迫的平佐，就左边这个让他来挑战禁忌。这个香须美和平佐去拜访匪善长屋的原稿持有者登智子，她的丈夫在40多年前表演了这部落语，也像其他落语家一样演过这个段子的人一样离奇死亡。最后平佐到底是否演了这部作品，就是说这个他的师父向一美能否在男人主导落语中获得承认，这些都成为了学习点。最后的结尾出人意料，仿佛落语里兜包袱，看这部电影的过程中现实在听一个超长的落语段子了，大家可以找这个片子看看，我就不给大家那个剧透了，这片子还是比较好找的。这魔法师的条件少年奇幻是吧，反正这个作品可以看，应该是也就是及格分的样子吧。其中他这个我给归纳出来的就是有两个桥段大家就比较煽情吧，写老太太的丈夫死于战火，将她的遗物还原，就是把她的那个骨灰吧，或者是那黑色粉末，她给还原成梳子一把，那是她在她出征时送给她的。还有一个是海豚在海滩上搁浅，生命危机，魔法师将他们用海水裹住，施展魔法，将那些可爱的生命送到广阔的海洋。
这个也是一个两个比较印象深的段子吧，印象深的这个桥段。这个后半段突兀的成了像练空一样了，是吧？这少女林木空，就山下利绪上面那个女孩演的角色，和被命运捉弄的走向魔法师的豪太，是感情江生演的这个角色之间的这个纯爱，反正让人也摸不着头脑。反正大家可以去看看吧，不是太成功的一部电影。这个是讲这个朱元俊的一个特点吧，就是说他也既非商业片，也追随群众意义的文艺片，游弋在文艺片、情色片、娱乐片和证据之间，这也令他非常尴尬。然而这个像《裸身之爱》《梅之破片》《死亡插座》是比较特别的，因为它一种建构在心理欲望、玄学和审美的之上，在生命未知的精神领域里做出文章，情节窘于强带，却也发乎常理。这个因为它这种片子还是比较什么的吧，那个比较有特质的。当然《失乐园》也这种身心投入，不是都这种嘛？但是他还是注重精神上的一个变化状态的捕捉吧。这个情节等于是导演对于记忆的闪回幻想与现实呼应，什么硬实上的叠加，这个交叉式的蒙太奇的影像语言，描绘出现实环境的逼仄，心灵的无所归依。导演善于营造氛围，比如影片起承转合和行云流水，通常会骤然同比倒回重放，出现出令人心虚不已的极具感召力的一幕。就刚才咱说的那个贝壳，大家可以去这个留意一下。就这种片子还是有，就是说比较动人的吧。这个是今天咱们主要讲的，像这个《十二怒汉》版本太多了，应该是将近60多年吧。改编了很多版本，这个除了这个导演威廉·弗莱德金，等于是1997年还翻拍过，还有日本的，咱们一会儿要讲的91年拍的，就是等于是12个善良的日本人，是朱元俊三国映喜编剧的，还有2007年俄罗斯翻拍的《十二怒汉大审判》，是由米哈尔科夫导演的。咱们中国也出了一版，是好像就是这年的年底吧，是徐昂也获得了一些殊荣。这个一个所谓的具有话题性的一个片子被衍生出很多的版本。这个其实它更早的版本是1954年的，本来是个电视作品。这个编剧是瑞杰·诺罗斯，是根据自己庭审的经历产生灵感创作而成的。好莱坞的巨星亨利·方达看到了这个电视作品，当即买下版权。这个当时以这个冷峻犀利的现实剖析而著称的导演西德尼·吕梅特将自片演绎为银幕电影。当然虽然是这个一个经典的片子吧，但是这个在这个57年的时候上映票房也不好，在次年奥斯卡也败给了当时的《桂河大桥》，但是他在社会的这种引发的影响是非常大的，就是正好处于美国麦卡锡事件余温犹在吧，社会左右的形成的这个左右就是思潮形成的对立情绪和偏见还没有逝去。这个《十二怒汉》不是讲这个陪审团的故事吧，他是讲的是出身贫民窟的孩子被控杀了他的养父，证人提供了似乎很确凿的证据，最后法官让12个评审员来讨论是否给孩子定罪。这个只有做建筑师的8号觉得有必要谈论再就决定，而随着讨论推进，案情逐渐明确，原本明确的证据都值得怀疑，最终大家一致表决无罪。此片采用了简约极致的形式，聚焦于人的本身，不同身份修养的人，不同经历的陪审员，背后隐藏着自身的偏见。就是这个片子鲜明展示了人性的复杂善变而微妙，
甚至诡谲，指向了法律的含义及民主的诉求。这个12位成员必须全面达成一致的设定，正是民主精神的核心所在，就是并非以少数服从多数的绝对原则去维护大多数人的权益，而是以尊重每个个体的原则，确保每个人的权益得到足够的重视和保护。这是一个指向一个法律原点的公益原点的，这是最初的那个片子，这是俄罗斯版的《十二怒汉》大审判，这是得获得08年，它是08年拍的，是吧？也是前几年获得第80届奥斯卡金像奖。这虽然也这也是拍自这个翻拍自《十二怒汉》，但是它重新架构，加上了俄罗斯的车臣战争的情节，而且它不是像那个其他的这个片子都密闭在这个，就是虽然是也是密闭在这个封闭的空间里，但是它有好多的战争啊，好多细节的镜头，这个片子非常长，大家可以这个找这个百度就可以搜索到。就是说这个他把这个事件变成了这个非常悲壮，也具有了史诗性，展现了社会人性和责任的问题。这个美版不是强调法理公义吗？俄版强调的是良知和价值观的回归。这个美版的结局等于是12-0，到最后第一就是由第一个不同意到最后都同意他无罪，好像就是说正义得到伸张，法律得到维护。这个俄版是这个是12-0到11-1的一个转折，指出了法理公义无法拯救的悲剧。这个故事是它有一个新的深意和创造力吧。这个电影中就是讲了这个车臣小孩双亲都死于战争，被一位俄罗斯军官收养，后来这对养父母突然遭害，小孩就变成了第一嫌疑人。这个人证物证俱在，杀机动机明显，这个检察官举证车臣小孩要处以极刑。这个12个人的陪审团建立起来，他们在小型的体育馆召开讨论，来决定这个小孩的最终命运。这些人啊，就是俄罗斯人对这个车臣这个素有偏见，车臣战争90年代总打，最让这个叶利钦普京都镇压了一番，最后让普京给遏制住了。就是第一开始他们去的时候也是这个想走个过场，判处小孩有罪。这个只有也是有一位工程师站出来投了一张反对票。随着辩论的深入，他们个儿开始真正面对案情，开始回忆起自己的经历，从而置换体验到他人的处境、情感与现实，从而使自己的人性和责任得到了唤醒。等于是12人各有各的故事，其中再加上小孩故事应该是13个故事，每个故事都令一两个原先投有罪票的人改投无罪票，当然也有这个左右摇摆的人，这都展现了俄罗斯的文化民族冲突以及其导致的这个自己内心的不安。这个片子的出挑点或者是奇特特别点，跟这个咱们刚才看的片子和原来的片子不一样是什么呢？这个中间的，这就是这个导演，他就是米哈尔科夫，是一个俄罗斯著名的导演吧，烈日灼人之类的是吧？他拍了好多片子，等于是他在里边也出演一个角色，就是陪审团的主席，但是呢，大部分时间他都游离于镜头之外。这是导演他自己的设置，可是到了最后，当这个11个人都认为这个车臣小男孩没有罪，他却认为车臣男孩有罪。这个结局就跟不像原来是翻转了，是吧？就是说到最后大家都同意了，说他是无罪的吧。但是这个理由非常令人震撼，也增加了影片的这个深度。因为他所谓他扮演的这个陪审员的这个主席吧，就是他自己已经意识到，就是说这个男孩是无辜的，但是这个情势必须判他有罪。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小孩在车臣战争中这个父母双亡，养父母也被人杀害了，如果无罪释放，
他在这个这么乱的环境中无处藏身，也无处投奔，甚至会导致遭人杀害。就他目前的境地，监狱对他而言反而最安全。是他就是如果把他先判到这个有罪入狱，然后陪审团再找出真凶，找出真凶再来翻案，这样的话可能就会真正挽救他。因为你把他真正把他放出来以后，他在这个社会中也是不安全的，就是具有一种宗教式的悲悯，是吧？俄罗斯是东正教嘛，还具有这种至高正义的倾向想法，和其他片的与众不同。他是这种非常浓度史诗性的这种探讨，这个片子最后还给个蝎子，是吧？还这个导演还补了一刀，等于是法律至高无上，如果仁慈高于法律呢？这种思考对于现在的法律制度尚不健全的国家来说，有种锥心剧痛。咱还甭说仁慈了，先讲法律吧。这是今天咱们那个看那个片子，12个温柔善良的日本人，三谷幸喜编剧，朱元军导演。三谷幸喜咱们有机会下次专门给他讲一期，把他各种戏啊各种特点，是吧，他的这个现场剧和这个电影吧，在日本都非常的有影响力。当然咱们中国没有这种电影，这个话剧印象化还是比较少，他只是像老舍的茶馆啊，好像有一些，反正我也看过一些。这个片子日版变动也比较大，案件本身被替换了，这个推理过程从原来的有罪无罪变成了无罪有罪无罪，它从无到无。这其他的版都是男的，什么十二怒汉，是吧，但是这版出现了三位女性陪审员，她更加的这个切入生活，虽然也是封闭仪式，但是场景非常灵动活泼。讨论的案件大家也都看了，20出头的年轻貌美的女孩，这个她的老公把她抛弃了，她的老公是个渣男嘛，酗酒无业，而且就是说还想让她跟她复婚，然后在这个路边产生了争执，卡车开过来将前夫撞死，其中那个司机和路边的大婶都作证是女孩故意将前夫推向疾驰而来的卡车的，但法官倾向于认为女孩是出于防卫，应判无罪。这三女九男形成的陪审团就此时进行讨论。这片子是采取推理轻喜剧的风格，这个原来的十二种愤怒也不见了，三股信息充满生活气息，在细节穿插之间呈现了平民面貌，鲜活有趣，同时也对民族性进行戏谑的反讽，比如为了寻找观点拉帮结派，还有出身内心于不平衡报复的喊出就算他有罪我也投他无罪，非常情绪化的这个非常喜感的探讨吧，不是常态的法律与民主，而是在正义和仁慈之间我们应该选择哪个，他探讨的是这个，也就是当法理和人情相悖的时候我们该站在哪边。这个也是这个跟那个第一版是吧，11位陪审员认为被告 无罪，只有一位陪审员坚持有罪，这位特殊的被告人也不再是贫民窟出生的孩子，而是一个被前夫抛弃独自带孩子的单身母亲，因为她长得美丽又可爱啊，大家都不相信她是她杀的，而且就是说她这个丈夫大家也这些这陪审员也不太喜欢嘛，酗酒滋事啊，骚扰人家是吧，就是在这个喝酒状态下复婚，正式之下死于车祸。这个片子等于是受害人和被害人的身份背景与这个与最早美版天差地别，也让陪审员天然的对这个弱势女子表示同情，凭自己的感觉和感情情绪来判断吧。这温柔善良的单身母亲不会是杀人凶手的，大家都这么认为。陪审团团长因为担任陪审员时将一名嫌犯投票定为有罪，而长期这个因为这个嫌犯被处死刑嘛，他长期背负了道德的阴影，他选择了无罪。这个等于是二号陪审员是
其中的一个最关键的角色，来引领大家，就是说来去探讨，不应该说他看着如何如何是吧，就是他一个这样一个女性我就应该理所应当同情，但是法律还是要法不容情嘛，就等于是法理和人情相悖的状态下是吧，就是说你是杀人了，杀人就是有罪的。所以说这十二人吧，陪审团是吧，不断寻找被告杀人的动机和证据啊，不断的分析吧，逐渐将这个疑点击破，就是最后得出的是无罪的结论。这时候陪审员也不再是由于同情心而做出的判断，而是出自无罪推断原则的法律精神。你不能说你说人家有罪，你意识到人有罪你就说人有罪啊，你得拿出足够的证据才能证明别人有罪，这就是西方的法律精神。陪审团加入了这个三名女性，起到了润滑剧情的作用，这个其他版都没有。这个老中青三位女性的角色各自也带有自己的性格特征，其中有一个特别活泼的一个，还有一个记在小本本上那特别细致的那个女性，还有那个老年女性，语言不详的，但是一个看着是非常善良的一个老太太，对吧？也勾勒出这个日本女性的思维方式和情感倾向。此外，夫妻矛盾和这个焦点，就等于是家庭关系，也指向了每个人的寻亲家庭，他们每个人可能也是对他自己身体这个状况的一个对应吧。案件本身不带有鲜明的社会阶级歧视，而是在于包括陪审人在内每个人息息相关，每个人都通过这个案件分析这个案件，在诸多证据线索中也是根据自己的日常生活经验得出，也是大家深刻的体验到这个嫌疑人被告人各自的处境，然后得到一个理性的判断。所以这部片子显得特别亲切自然，也显得非常幽默。就咱中国这个本来就不是太想介绍了。这个徐阳导演、韩东升和何冰，这个其中也是各个身份的，我觉得他这个 copy 的不太高明。你看有小商贩的老板，靠租房为生的北京土著房地产商、医生、河南保安、出租车司机啊，十几个人吧。因为中国没有陪审团制度，这个编剧就将它设定为大学里做一个虚拟法庭，为了让学校的西法课顺利完成，十二个身份各异的家长组成了虚拟的陪审团。这个又把这个案件改为富二代杀人案，就是等于是某房地产商收养的富二代，其生父是来自河南的务工人员。案发当晚，所有人听到了富二代和其生父发生了激烈争吵，随后生父被人在家中杀害。这也涉及了当下社会的贫富差距、区域发展不平衡和固有的地域间的歧视或敌视，比如河南人，就是说民族冲突、家庭教育的缺失，还有这个中国人常见的用道德立场进行判断、进行绑架这种事儿，咱们在微博、微信也经常看到。就是说那个叶嘉欣事件就是比较明显的一个事件吧，就是说舆论也把他杀死了，大家并没有真正洞悉这个案件的本身，都是在那旁观者冷漠的用这个自己的鼠标键盘就给人判死刑了。这部电影等于是何冰，就是所谓的这个是起到了这个引领的作用，让大家来细致入微的来剖析这个案情，剖析细节，好像是给普通人以至是周这个其他陪审员上了一个基础的法学课。当然了，最后他列出了他是一个检察官，这个也是电影审批的一个需要吧。他其实为什么他不是可能是个律师呢？他为可能不是大家在座的任何一个人呢？对不对？是吧？这个就是有一个悬疑。当然说这些对于西方来说已经是常识，当然对于大多数中国人来讲还是不具备现代司法精神和理念的，不知道什么是民主。
这个电影中还凸显了阶层差异，日常生活中人与人之间沟通的困境，这个呈现了如何在一套合理规范下完成的议事规程，这点是在国内非常缺失的。这个所谓法律、人权、民主程序，抛除偏见，无罪推论，都是公民精神的含义，尊重别人的权利以及包容别人能够呈现自己个性的权利，来个对社会的各种事件发出自己声音而进行一种评判，进行一种理解声张，让真正人回归为人的一种真正的人的保护的一个状态，这就是一个公民。这个就是说，这个影片原和原作在其他版本中，在电影技法中剧本上反正是他靠写比较多，但是在他的得分还比较高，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可能中国这种东西虽然是一个 copy 吧，就是所谓的一个借鉴啊，或者是版本不同，但是也是非常难得的吧。这个有一些声音出现大家就会嗨，就是说再有一个大家看到韩国的这种纪实电影也会非常嗨，为什么呢？好像看到中国一样，是吧？因为他这个里边的韩国人的这个社会这个背景和中国的某些是非常类似的，这个韩国人可以去挖掘，可以去探讨，而咱们不能，所以大家可以通常借鉴这种韩国片，像《熔炉》这种，来这个置换自己的情绪，来满足自己内心的需求。但是韩国这种片子拍的，最近我看了几部，反正也陷入了，虽然说有很多闪光点，但是也有一些不是太俗套的，就是说有点进入了一个比较庸常的套路吧，但是都值得看，毕竟在探讨吧。而且作为他这个除了这个匪帮片黑帮片类型之外的一个大类型片，都可以注意。这个说什么呢？这个就是说咱们这个片子所谓的十二公民，这个导演表演像韩东升、何冰演的还可以吧，但是这个显得闹腾，就显得非常不轻松，是吧？购置了什么富二代，什么这个富人仇富，什么这个构造的好多的这个情节和这个演发，觉得不是太自然。不是他没有对这个刘碧切入到真正的病根，在细节上也有很多纰漏，也有这个硬伤吧。他那个你拿美国直接复制到中国肯定是不行，非得置换到一个富二代。说富二代又如何？人富二代也有他的自由，是吧？也有他自己，并不是说他就如何如何，就带有色眼镜，对吧？还有就是说，其中不是有一个房地产商嘛，也有人针对他，就种种的也是一种乱象。中国，哎，怎么说呢？这部片子它涉及的好多的事儿也是乱象，这部片子也是乱象，还有这个最后改编的结果也是乱象。所以说这个整个它也构成了一个圆环性的东西，让我理解也是展现了中国荒诞和光怪陆离。最后它出现了这个片子，出现这种类型的电影，也是一个比较荒诞的剧，非得要如何如何的这种。但是它毕竟可以说是在中国电影话语体系里还是比较难得的吧，就是说引起大家的探讨，虽然是在西方是老调重弹了，但是应该还是可以有借鉴价值的吧。反正今天给大家讲这些吧，大家可以如果感兴趣的话，把这个12个温柔善良的日本人，就12怒汉，有机会看看，就各个版也未必分析它什么同与不同，是吧？大家就感受到真正那个人在法律公益，或者是探讨人的一种社会责任感，以及人与人之间的一种关系，和面对社会、面对他人，是吧？处于一样什么样一个态度，这个是很多值得反思的地方。今天就到这里吧，那谢谢大家。